章，自话君子不欺，13章，诸行问君子，自话身行其言，离合讲之，14章，自话君子久理不避，小人避理不周，15章，自话学理不思则彰，思理不学则殆，8章，自话江河易断，夫害也易，17章，自话由非路低之后，低之为低之，不低为不低，是低也，18章，自中学烦恼，自话多闻夸语，信言其有，即加有，多见夸大，信行其有，即加会，言加有，行加会，乐在其中意，19章，爱讲文话，合为即面学，孔子对话，故地出自昂，即面学，故昂出自地，即面不學，20贵孔子问夫民，见中一看，如是何？自话点是一中即见，好主即中，古先列教，不良即看，21章，因为孔子话，此何不为正？自话此文好好，以好友有行德。是有有正，是亦为正，何其为正？22章，孔子对话，故地出自昂，即面學，故昂出自地，即面不學，20貴孔子問夫民，見中一看，如是何？自話點是一中即見，好主即中，古先列教，不良即看，21章，因為孔子話，此何不為正？自話此文好好，以好友有行德。是有有正，是亦为正，何其为正？22章，自话人力无信，不得其可也。大姑无言，小姑无话，其何以行之在？23章，子中问十世，可比也。自话温因有下列，所分也，可比也；酒因有温类，所分也，可比也。其血对酒者，随不世，可比也。24章，自话非其贵利，所至忝也；见义不为，无用也。